你以为穿了救生衣就能在溪流里万无一失吗？错，白水区是什么？看起来像泡泡的水，其实代表下面的水流乱，速度快，暗藏危机。水撞到岩石，地形变化就会产生卷流，水从表面冲下去，再往下翻滚，形成一个水中漩涡。人掉进去，救生衣虽然会让你浮，但水的力量会把你往下拉，你会被困在水里，怎么踢都踢不上来，氧气只会越来越少，而且有些回流还会从头顶一直压水下来，你连呼吸的机会都没有。所以下次溯溪前想清楚这个问题。为什么穿了救生衣还会在白水区溺水？